新北市西址区日本松下按摩椅 Panasonic EPMA 70按摩椅检测维修手控无法启动，全机进阶大保养。检测维修手控无法启动。全机内外吸尘清洁、润滑、保养。启动测试、操作测试、功能测试。哦，你那个清楚哦。你看看完工，江师傅的日常，谢谢收看。